喝的是3号链接双柚3号链接。对，给它加热一下，吃更好吃。辣椒。咩咩。你都忘了联系不到一起了，那个前因后果，那电视连续剧都断片了，别看了啊。对，它有那个辣椒粉啊，买10包，也给你送1包辣椒粉啊，买10个。火柱子买5香味道，宝宝，5香味道很好吃。哇，好的香味，螺蛳粉慢慢在煮。一定要喝汤，你不要看，吃火柱子只有0次跟无数次，你不要低头紧盯着它看，你越看越害怕，不要看哈。你就朦胧一点，你不要这样拿着放大镜这样盯着看，你越盯着看越害怕，你越盯着看它就越看到里面有什么东西，吓死了。真希望小鱿鱼变大主播，把价格把老板砍下来，把老板的鸡爪砍下来，是吧？好多，加油啊！跟着我吃香喝辣的，裤衩子给你安排最大的啊！买2条裤衩子给你们1人安排，一个红的，一个绿的。本命年红的穿身上，绿的套头上，生活多把绿，来吃一口，绿绿的。5香味道好吃，这些籽好好吃哦。我睡的比较少，好像没有味道。一会儿吃毛肚贡菜，再吃螺蛳粉。哎，我的新品，哎呀，我这个号好的新品我都没上来，没上下来。我喝的3号链接，我每天下午睡觉就去买啊。妈妈，火柱子好不好吃？好吃啊！一个火柱子相当于吃3个鸡蛋，相当于喝3杯牛奶。你让妈妈一次性吃3个鸡蛋，吃不吃得下？吃不下。让妈妈一次性喝3杯牛奶，喝不喝得了？喝不了。让妈妈一次性吃2个火柱子，能不能吃得完？只能吃得完。让妈妈一次性吃1个火柱子，能不能吃得完？能吃得完。吃得完。给爸爸妈妈买啊，好吃。没有毛，没有骨头，很好吃。老人小孩孕妈妈都喜欢吃。没有毛，没有毛，老补了，我跟你说。一天2顿，还有零食，喝1条。螺蛳粉是等下开始做的，等下开始。过几分钟再煮，没吃完。那好吃的哦。人家太喜欢。有毛不过是不明显，这个没有毛啊，这是血什么管？